那我们懂这方法啊，首先德行上扎根啊，出家人要扎四个根，在家人也应该扎四个根啊。沙弥律仪在家同学可以学啊，戒律里头只有比丘戒、比丘尼戒啊，这个出家人不能学啊。沙弥戒、菩萨戒，出家人都可以学啊。那个不能学的原因不是有什么秘密啊，诸位要知道佛法里头没有秘密，秘密是不可告人的事情啊。那为什么佛禁止比丘戒、比丘尼戒在家人不能看？这是佛特别慈悲啊，因为你不看，你不知道出家人犯戒，你对他很恭敬，你有福。你要看了之后，看这出家人，这条戒破了，那条戒破了，你再造业，你将来会堕道。怎么一回事情啊？不是什么神秘呀、啊，是佛的慈悲呀、啊。那你何必去看人家过失呢？啊，那个戒律就好像一把尺一样。你真看之后，你会量这个量那个，你到处去量人，他不量自己，他到处量人，那个麻烦就大了啊！所以你要懂得佛教我们的意思，我们就会感恩了啊。那我们今天学《弟子规》，学《感应篇》，学《十善业》，学《沙弥律仪》，要知道自律。不要去要求别人啊！你要是要求别人，错了。戒律不是要求别人的，完全是自己修行的啊！这个要知道啊，否则的话你就错用了心了啊！不学佛还不堕地狱，学了佛之后，最后学到地狱去了。那释迦牟尼佛流眼泪了啊！他没有过失，你自己错用了心，你学错了啊！啊，所以我们明白这个道理。对一切人，他做再错多错的事情，我们不要放在心上，我们对他恭敬，我们就对了。啊，我们礼敬祝福，一切众生都是祝福。啊，像普贤菩萨一样，修礼敬，修称赞，修供养，修忏悔。啊，这样才好。